这孩子的话真的是到处都是。回来。他们是在造屋顶的，铁皮的。他们房子的话好像都是用那个木头造搭建起来，搭那个混凝土，搭硬混凝土。所以他们砖头的话用的跟我们国家不一样。像这种房子的话呢，是里面的那个楼梯是用木头搭建的。这种的话，里面应该有楼梯吧？还有这种房子的话是一层的，就在里面睡觉啊、吃喝啊这些，吃喝拉撒都在里面。来，来，啊，那个好像是鹿吧。哦哦，这样一排的话，有好多家的，好多户人家。脸都红了，啊，脸都红了，你看他。来来，快点来走。你看他们当地人的话，没事还搞个音乐听一下。还在跳舞吗？现在？What's your name? Chinese Ding Ding。这是他们一个当地的篮球场。这个是他们当地的语言。没什么特色，就是男子特别多。就加油！其他地方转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丽丽。刚刚在外面走了一圈，也没遇到什么比较特别的事情啊，就是简单的看了一下，走了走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